其实我们有想过续租，但合同在我们搬进来之前就已经盖好了章，更改不了了。我的家，我北京的家还是在那里，还是习惯叫楼上楼下的兄弟一起吃饭，一起出去打球，所有成员在一起生活的点点滴滴，不管是争吵也好，还是开心也好，所有的交织在一起，才有了我们这个家，才有了2年的美好，才有10年以后也值得回忆的画面。